豹子身上美丽的斑点和玫瑰花的图案形，形成了一种华丽的伪装层。阳光透过森林洒在它的金色的皮毛上，如果这时候它站立不动，即使在几米之处也难以发现它的存在。豹子喜欢夜间活动，善爬树，是唯一把树作为家的大型猫科动物。豹子有一种相当奇特的习惯，总是把猎物拖上树，把它悬挂在树枝上，树是它的食品储藏室，高悬在树上可以有效地防止其他食肉动物和食腐动物偷窃，所以画家们画豹子一般喜欢配上大树。